开箱的时候，我们会先准备一些工具给新人。那些工具呢，包括了一个大量杯，还有一个汤匙，还有一个可以量2匙分量的小量杯，跟一个中粉罐。另外，我们会准备 DM 有美容折页，还有清洁用品折页，还有等剩产品的折页。另外还有一本 OBC 宝典。这些都是我们会先准备给新人的部分。